左手边来右手传，会做饭的男人最性感。大家好，我身边我又来了。气温升高不好受，米子毛是红烧肉，软烂化渣又多汁，放个鲜的都好吃。开干，准备坨嘎嘎，不够，那就再来坨，还不够。准备四斤五花肉，难得吃一回红烧肉，这次要吃巴适。大哥，点火，要点开干。锅儿烧红，烫皮皮，莫炒莫炒，是魔鬼的魔法，烧成这个熊样就可以了。再洗一番菜，这一步就是破坏汗腺，减少皮腥味。五花肉盖好刀，毛是红烧肉要冻坨点哈，三公分左右，圆圆的方丁。冷水下肉，葱姜、料酒去腥，先焯个水，捞出来用清水洗干净。绿干备用，锅烧宽油，五成油往下肉沾一下，特别要小心啊！这一步，煸出油脂，吃起才不腻。沾点味精，捞出来备用。不要沾过了，沾过了成油脂了哈。这一步也是让它定型哈，这儿煮的时候不会变形。哟，还要跳，锅炉底要下冰糖，炒一锅糖色。毛氏红烧肉最大特点就是不放酱油，所有的颜色全部取决于糖色哈，所以这个糖色尤为重要哈。不停的搅动，熬到枣红色冒泡泡，加水。这步加开水的话不会爆哈，这就是糖色了。这个糖色熬嫩了会甜，熬老了会苦，所以一定要掌握火候啊。盛出备用，再烧一点油，准备白桂香、姜蒜、干黑椒，下锅炒香，炒香下肉。加入糖色，翻炒至肉微微变黄，加入啤酒一罐，放入啤酒增香去腥解腻，冲结两个，再加适量清水。不要看现在没颜色啊，煮着煮着就亮了啊。再放一点料酒，加入一点盐巴，盖上盖子，煮大概一个小时就可以了。正宗做饭，家庭条件好的用砂锅哈，我是买不起。时间差不多了。这个颜色也很漂亮了，顶盒更漂亮。先煎出大料，最后大火收汁，煮到亮以后就可以了哈。这个颜色非常的漂亮啊，这就是纯糖色上的色啊，漂亮得很。要得了，七哥，毛氏红烧肉摆盘有讲究的哈，盘子垫都翻过来。哦，哇塞，浇一点汤。一份色泽诱人的毛氏红烧肉送给大家，就这个菜，我厚着脸皮问你们要个小红心，你们会给吗？谢谢大家。来一碗碗青肉，要得开干。哎呀，看到颜色漂亮啊，哦，觉得化渣哦。来嘛，好些。嗯，脑洞啊，好吃化渣又不得卡牙巴，是不是？嗯。一会儿倒给你盛水，嗯，非常的爽口啊，一点都不腻人哈。这个菜我们伟人非常喜欢哈，当然要会吃。这个菜名字都是以他老人家的这个姓氏来命名的哈，毛氏红烧肉啊。嗯，嗯，哦，绝对，筋肉的话，筋三鲜，咦，打三分啊，嗯。这种蒸鸭一点都不闷人啊，是吧？肥而不腻嘛。嗯，这个，瘦的你嘛搞不动啊，瘦的就是啊，瘦的。退休不管事啊，都这行啊。嗯。嗯。这个红烧肉在很多菜系里面都有哈，唯独这个毛氏红烧肉不放一滴酱油哈，
这样子全部靠糖水的，上得过水哈。其实做法都大同小异哈，都是非常的下酒啊。家里边老人小孩的在假期里面非常建议你们尝试一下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。如果喜欢，我要先互动一下，请观众们，我上面，我上我，我明天见，拜了个拜。